最基本入门的主就是 SSP， 它的全名就是 Stock Service Pistol 嘛。那其实最简单的就是它这个把就是勤务枪，勤务枪就是泛指所有的可以带枪的执法人员或者是军警人员，他们平常在使用的工作使用的枪械，就叫勤务枪。所以第一，它一定是最好找到的；第二，它也是普及性最高的。像我们以格拉克来讲啊，为什么 SSP 人家讲说是格拉克族？这个就是枪界的 Toyota， 在枪支合法的国家，有个人跌倒，他可能掉出来的枪就是格拉克。你最好找到的，你最好找到的，你要出去国外打实弹，你也是最好租的。它也是玩具枪里面 Airsoft 里面做最多的枪啊，对，没错。所以呢，以入手的容易度来说，相对的门槛低。SSP 组的话呢，你可以找到了玩具枪店哦，就去买一把这样子的格拉克，你就可以参加了。台湾的气枪规定呢，扳机要打3把才可以打 SSP 组。SSP 组它有一个产量的限制，它的每年的销售量要达到2000把以上。假设它停产，那它停产的数量要有达到2万把以上，它才符合我们所谓的勤务用枪。勤务用枪，例如说，以我们比较早期的 M9，对，对，没错，就是前一阵很流行 MMP9。就是很多国家拿的枪，没错，甚至是我们台湾警察使用的 PPQ， 那也都是勤务枪。当然，相对应的是 SSP， 它的规范会比较多。简单来讲，就是它原厂出来是什么样，你就要长这个样子。你唯一能做的一些小变化，就是你顶多旁边加一些止滑条或者准星罩门，做一点小更换。而且它的重点就是它的改装的东西都必须是。如果你真枪来讲的话，你必须是格拉克的原厂、原配、或者是它的原厂的 PDI， 就是它的配件部门出的，好才可以使用。